天哪，好想吃海底捞哦！现在怎么吃海底捞？当然可以呀，你看。欢迎应援团，带你吃带你玩，带你发现新世界。我是小编郑怡，我是 Alan， 我是莉莉安。今天呢，我们点了海底捞的外送哦，超期待！拍手！我们今天点的这个 A 套餐啊，它相当的丰富，都吃牛吧？是牛吧没错。我们点的 A 套餐呢，就是附牛肉的，汤底呢是另外单点的，锅底是经典麻辣。摆汤的部分呢是三鲜火锅，然后你现在看到的汤匙啦、锅子、电磁炉，全部都是海底捞附赠的哦。它那个延长线也是附赠的，超厉害。重点是你之后还可以不用洗，就是放回袋子里再包给他就可以了。只要出一张嘴。对，你还要加热，你还要顺便加热啦。还要记得付钱。我的这个是你们要好难吃，他有剪刀吗？还是分开？他连剪刀都有付。好，我要开始下其他菜了。我要来下豆皮了，一定要丢到那个麻辣的里面啊！麻辣火锅里面怎么可能会没有鸭血？一定要有鸭血对啊！啊，我要下虾滑哦。我就是你要吃什么？当然是吃肉啊。牛肉套餐的话，就会有牛肉、有猪肉，还有鸡肉。你们先吃吃看，不辣再告诉我。很辣的，很辣的告诉我。因为我们就是在店里吃海底捞。对，他就是把整间店搬过来家里。没错。我吃红色辣锅的牛肉，蛮辣的。很火了吗？很火了吗？辣哦！我最期待的巴沙鱼片，这鱼看起来超好吃。嫩对不对？对嫩呢。直接来到海边呢，大喊。海边的感觉。好，有够大！那个鱼是直接就是燃烧我的口腔，一直到我的食道里面呢。我来吃虾滑啊，超级好吃，非常的 Q， 然后那个虾子味非常的足够。它是弹牙的真的很厉害哎！幸好那个海底捞有外带的。你们第一次吃海底捞是什么时候啊？因为我第一次吃的时候是在中国的湖南，第一次是在刚来台北展店的时候，我在台北吃过一次，那个时候很多人吧，超多人，我排到大概11点才吃到。超疯狂的。然后呢可是我吃的时候真的是蛮后期的，就是全世界都吃过海底捞，然后我就很像一个真咖松这样子。海底捞，海底捞，海底捞是什么？就是他服务真的超好的，因为我上次就是生理期来，然后我就是想说我去买个那个卫生棉，我就跟我朋友讲，对，然后他就听到了，端了一大杯的红糖黑糖水，对，一大碗的卫生也有您的卫生棉他来了。就用了一个，有些人就会立志想要成为海底捞的那个5星会员。我跟你说，立志去海底捞学店。它整个里面的套餐的料真的算是蛮丰富的。对啊，一开始看菜单的时候就想说，感觉蛮有点吃吃不饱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单点了。但是呢，我加点的是噔噔老油条，一看到麻辣锅肉一定要吃。你们竟然没点？这是海底捞才有的响铃卷。我点的这个是葛根粉，没错。那因为葛根粉有个比较特别的地方，就是它的厚度又比我们一般吃的冬粉还要厚。然后我非常喜欢就是那种就是会吸油的东西。好，你没吃过葛根粉？专门不过。你没有吃过葛根粉？我跟你讲，没有吃过葛根粉真的不算火锅。认真，这么严重？但你已经抨击到全台湾大概80%。我的响铃卷薄透皮下去炸过，有点像千张。我来吃油条，我喜欢吃那种软的偏多，但是软的大概8，然后硬的比2。可是有一些人是喜欢泡下去3秒就拿出来那一种。我现在没办法做，我现在口腔有点麻。海底捞必点葛粉羹，葛粉哥，好吃到语无伦次。看我吃。这味道听起来就很好吃。我喜欢这种。是不是我们应该要歌颂一下发明它的人？噔噔噔，葛粉万岁！
我自己的第一名，我的第一名是虾滑，第二名是葛根粉，第3名。那就响铃卷吧，因为我觉得就是在其他地方吃不到，在海底捞算是比较有特色。我的第1名呢是要给我的鱼，我最爱吃鱼对，很棒。怎么会没有人把鱼排进去呢？第2名我要给虾滑，第3名送给葛根粉。我第一名还是你的葛根粉？没有，可是我第一名是虾滑然后第2名呢就是当然是葛根粉很棒，必推。然后第3个其实不要给鱼，因为它烫了你的手。第3名我想给一个很普通的东西，就是油条。因为对油条咬下去的脆度，它就是一个视觉、听觉跟味觉3合1。3D 的食材，跟4D 了，太厉害！如果呢你也在家防疫的话呢，海底捞的外送是你最好的选择。而且一定要点那个葛根粉，不一定要点点会后悔。跟你们说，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朋友的话，记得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也持续的追踪我们喽。欢迎应援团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欢迎应援团。带你玩，我想说这一个，对不起，等等等等。